兄弟们觉得像的话，可以帮主播点点关注，点点赞。感谢俊良的小心心，感谢。声音确实不像，声音像的话那就太厉害了，对不对？人有两分像的话都不错了，对不对？我心上眼光的雨浪。在这里回答一下你们的一个问题啊，你们说那个白西装的那个视频是因为那2天8+1喝多了，然后脸有点水肿，就是白西装的那个视频是那2天8+1喝多了，然后脸上有点水肿，所以说看起来会有点胖。对，现在回答你们了啊。是我最有實力，步入黑夜的我更出色，左與右都滿是我相識，就在8步內任我主宰，遇着天大事情不改，我做過大事，我話事，隨時能翻天覆雨一次，風聲吹過我先知我大事，我話事，平凡人一生只有一次，不想知道怎終止。感謝無聊哥。一手遮掩自我街燈，自製我只有心，亦在1分鐘裏過一生，那分鐘亦有我理想的愉快感，我在8步內任我主宰，遇着天大事情不改，我做我大事，我話事，隨時能翻天覆雨一次，風聲吹過我知我大事，我話事，平凡人一生只有一次。